二爸，早上你爸把小太阳放出来了，他有点不舒服，让我看着噻，我进来收拾个放出去，看不见了。那他破掉了，那谁拿那个病啊？走一下吧。不会有人拿走了吧？那对上谁拿那个呢？不会吧？没有，走一下去吧。要不你爸爸回来又哇啦哇啦哇啦给我喊你看你跟走小孩子一样。二爸，你到那边坐一下，我到这边坐一下啊。行，我找一圈去。阿丽诺儿，哎，阿丽诺哎，儿，阿爸照样去了，你羊放在外面没帮他丢掉了，找了一圈没有。杨说死到那儿二胡子放后头了，谁？村里面的人说的，咦，死掉了？死掉了说的，在在二胡房后头。咦，死了？看一下去。你们连个羊都看不到，这个咋病了？这个是不是你那个羊给传染了？不知道嘛？你不是一个羊娃子病着了吗？感冒了嘛？这个村。还想着今天给他配呢，拿个公山羊娃子，这一下子阴狠西北了他。拿回去喂狗呢？你几条狗有现在？11条。哦哟，你一天一个羊吃那么？一个羊不够，我们拉草走吧。啊？拉草去。给你的羊和牛拉草？你把牛别喂死了。这叫胡说。喂，你干去了？找羊去了。羊在这坑子里面找到都埋掉了，死掉了羊。让人家拿走了，干活拿走了，干活去了。死掉了。坑子里掉进去了。让你看羊看死了。好。哎呀，就那么一会会，该死他的了。给他。这是他说那个家财万贯，带毛都不算。我们去拉草去了。我们拉草去，拉草要的去是空草。哎呀，太可惜了。就在这，快玩。快了。哎呀，今年养牛成本高得很，养牛成本高，牛便宜了今年。牛便宜，草贵得很啊。这一公草多少钱哎呀，10来块钱吧。 ？10来块钱一公草。拉到房子可能，哎呀，人家拉的话20块钱。 20块钱。你冬肉我不喂不行啊！没有，今天再给你收上2、3头牛。我还买了几个羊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啊？你不就那一个山羊吗？今天舍了一个油。又买了4个羊了吧？羊娃子？你干那准备春草就业是不是？我今天在家待的时间长了，你无聊了是不是？无聊得很啊，玩的地方没有，喂上几个羊多好。可以。你自己消磨时间好。哎，好了，走来。走了。你应该把你的2个牛、4个羊拿出来放堆呢。现在没放的时间。你不是时间多得很吗？刚才。放一会儿。几年没喂牛羊，现在这个饲料改革的也太快了啊！还那个饲料搅拌机啊，以前都一天线产。阿婆们咋泡牛浆去了？饮水去了。喝水。他们拉草去了，我把牛给他们一下。2个牛，我们3个人喂呢。一天是以前我们家里都要50、60头、70、80头牛，我们1个人喂了，2个牛3个人喂。现在我们喂牛，你妈妈喂我们。都是这大酱配大葱，怎么样？东北吃法。我们现在院子里面能吃的新鲜菜就剩大葱了吧？大葱，还有黄萝卜，还有炝芒果。还有黄萝卜、炝麻果。一都很，还有青菜。哦哟，这青菜长的。青菜腌掉呀。这是腌的莲花白、青菜、黄萝卜、青萝卜。明天腌菜的话，就给你把菜拿来。拿来了。有辣子？有了青辣子那个，我们的腌子太辣了。
太辣了，辣死。太辣吃不了。那个也得放。牛也摘掉，辣子盐，准备过冬了啊。